肥牛的新吃法又来啦！肥牛加入去腥三件套，超熟。调料的配方在屏幕上，其中最关键的就是剁椒。剁椒鱼头都吃过吧？那剁椒肥牛，你们自己想一想就知道多好吃了。洋葱下锅炒至半透明，一定要来点金针菇，再用超熟的肥牛盖住，淋上剁椒酱，用啤酒来代替水，增加麦芽的香气。肥牛还需要焖一会儿，趁着这个时候来做一杯喝的。杯口沾上一些白糖，将阳光玫瑰倒出汁水。吃辣的嘛，当然要喝冰的咯。用黄色和蓝色的气泡水混合一下，打开盖子的一瞬间，辣椒的香气满屋都是，但是却又不刺鼻。金针菇吸满汤汁，味道也是好极了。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